这台11年的保时捷卡宴是澳门大哥花了6万块钱拿下的，你没有听错，在港澳地区二手的豪车就是这么便宜。车主刚拿到车前几天，发现车子停一晚上老是会往下趴，后面去检查发现是减震器漏气了，然后经过当地的一个报价，4根减震下来差不多6万多块钱。后面还好车主刷到了我们的视频，发现我们是可以维修的。下面就看我们如何低成本高质量帮车主维修回去。大哥反映，在澳门一个停车位就要2000一个月，4条减震更换的费用比买车的费用还多了。幸好现在政策放开，大哥关注我很久了，拿下这台车后办好通行证就从澳门开了过来。即使师傅有上万条的扣押经验，也不敢有半点马虎。但是像我们这样的手艺人已经越来越少了。如果有人刷到这条视频，请您伸出发财的手，顺便给我点个赞，得到你们的肯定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。这样的维修收香港大哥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